来继续来看旅游平台的网站，调查到全球100座的机场，选出到前10名的机场美食。结果冠军是南韩的仁川国际机场，咱台湾的桃园机场摕到第3名。到厝食便当，或者是食胖配饮料，食饱饱，佮爱继续旅行。这是桃园机场的美食街，各种的餐点要爱啥就啥。即摆佮因为介绍真亲民，红选做是世界美食机场的第3名。机场的美食街的消费算跟台湾跟国外比起来没有特别贵。讲起来是跟外口差不多啦，不会很贵啦，还可以啦。旅客是真认同，并且都有法度食饱。和台湾国门桃园国际机场伫旅游平台网站调查全球机场美食排5名，一摆机场内底得到第3。对于整体美食街的版图的规划，以及我们业者对于招商的标准，集合了地方的排队美食以及米其林推荐的餐厅，丰富多元的内容，然后得到了世界排行的一个肯定。这款全球美食机场的排名，以餐厅的评价、宾景的介绍，也有料理的种类等等来评分。南韩济州机场得到第5，虽然食物有较细分，也毋过餐点多元真清楚。第4名是美国达拉斯机场，有125间的餐厅，评景的分数是美国上悬。桃园机场得到第3，餐点评景敢若需要新台票180块，号称做是上界评价美食。第2名是美国亚特兰大机场，有上济无负责的餐厅，选择真多。其下冠军呢，就是南韩仁川国际机场，除了有270间餐厅，嘛红评做是上界清气的美食机场。其实价格并不是在世界国际机场消费的重点，而是特色与地方的文化。借由机场这个国际平台，将我们台湾的美食文化传递到国际。一撮旅行当中，美食是绝对袂当欠缺的元素。桃园机场伫咧宾馆内底得到这么好的成绩，嘛希望会当吸引更较侪旅客来到台湾享受美食的旅行。嗨，我是庄宇杰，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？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。